上班喽，开工。拿出我的小音箱。电池电量69%，音量最大。小家电坏了别着急。啥东西？电影就这是吧？哎，对，关，拿来吧。这个这写了，这板写了，拿来吧。你这一套你都拿过来，没有的我这边要有配件，给你换个配件。这小能多少钱呢？不要钱，按免费的。按免费的。免费的。啊，对，免费维修，不收你配件钱。有的话去拿来吧。一套拿过来。啥问题？这个坏了吧？这。给你换个这颜色的吧。这啥？应该管用。应该管用。现在估计是一样大的。你拿来看呗。要是有修展，俺能晚一会儿；要没修展，一会儿就走。下个回不一定。他不一样，咱是本地来。你要是离得近的话，你拿来吧。对。不一样，它这个稍微大一点，弯度也不一样。那弯度都不一样。这个要给你加一个这个的开关，给你换一个开关。但是这个给你换不了了，这个不一样大。你的烧水的时候，你把这个给它打开就过了。这一拿开，在这给你弄个开关。你这玩意儿能用？是。9块9块。咋了？啥问题？应该收了吧？你看能修就修了，有关系。等我给你打开看一下，稍等一下。那没电了，这里头应该是个完线推的。好了。回家你再洗一下。拿起来。这能用。这是关上的。关键是它盖的。拿手的粘回家。那个方式。它主要是不配套了，直接都换了吧那个。不配套你。给他换个这开关，他只要回去能用。谢谢你看。没事。是不是有带电的事儿？里头还电不呢？你应该是没有电了，它一直响那味儿。那个按键就是坏了。谢谢你了啊。好，没事。我们呢？这个也给它加固一下吧，要不那个俺又掉了。就这个按键坏了吧？对，有时候按的时候把按的太重了，按的太重了，它容易掉。现在屋的开关回了。关。拿过来呗。开机，麦克风模式。可以了。关了。因为弹的不多好，就因为弹的不多好，就感觉它在这个里头这个胶片在这儿，弹的不多好，就是你得一直按来，其实呢它里头已经感应到了，对，这不拉它都弹电了。好了，谢谢哈，没事。这个是啥情况？我都不明了，这头接头明，那都不明了。充电有反应吗？没有充电，充上电了。充电有反应。充电没反应也不明。这是2个开关吧？这2头灯。呀，这里的板都成，你看它成啥了？你看到了我，看到了我。我看见也不懂嘞。看咋给它拆下来？看下能收球，不能收就算。对不对？这个没拆了，还香。对，等我给你。等我看看。看还是显示屏的是吧？我都整不了了，给你。整不了吧？要是显示屏坏的话都不中了。对。他这个，下个你来。这快，你要是想买啥，你先去买它一罐。买到等一会儿再来。我等你哪个地方？你是直接给我说就过了。他一插那个地方，要都是那个啥，它不烧。就是这边不加叶子吧？是这个意思吧？你看，叶。不管。我带不动。带不动，我这个你别你小，你直接给我说就管了。我是按这个是开关是吧？按这个烧的情况下，它不烧了。它不烧了是吧？好。你看这里头成啥了？这都是进水造成的这个呀。我也不懂的，我看不懂的。这里头哪？打工，这2年呗。你要是不着急的话，我现在它这个充电，要是这里头这我再给它试好，我再可以帮你看看，里头没那些电，它漏电。我前几天就是很顺利，一充电它显着多少电呢？充没来，充了。
拿我的卡试一下。才不香了，一直都是这。你张开香过来，我接个这。啊，张都没香，这个，你这里走路有药，比这头上不好找。啊，它不是直接插上直接都管用的。咱别大的，太看着了，真么不行。不想掉。以前这个掉了是不？啊，掉不还挺了，长得还爽了。显示的时候，你像你这个显示的时候，你得换显示屏了。有个线片线排线，你这个触屏不管用，你这个你得换屏了。里头那个显示屏，要么就是那个排线断了，的话那个都不好整啊。你要是排线掉了，它还亮啊？它亮，它是背光灯啊。哦，你没有屏吗？我没屏。不带彩了。它是显示屏加背光这合成的。关了，这回有电了里头。这个亮，这个特别亮，就是前面这个不亮。前面这个灯卸不掉，拧不掉，我刮就拧那么拧的。这个是它这个是突然间不关了，是咋的？烧着不关了是吧？还有电，得充电。你开关关中了，就不用直接。你这样就没用开关，直接是灯不亮。灯泡回来应该的。这样一上电都不亮，灯泡不关。你换灯泡啊？没灯泡。那大头灯，一点灯泡不管用啊？啊？那大头灯不管用。啊？不管用。我叫我在这。瓦数不一样。那你这报废了？没听见没这个？关，你把老师。它一有电，它就是不烧。这都不加烟。先看看它这里的板是不是正常的。有点烧了。后亮的是没啥问题啊。应该不是它的事，是个后日线。呀，108，对头。这个是加热圈一坏了都不管了，这个电压不稳定了也容易坏，这个东西。这个报废了。加热圈一坏了都算是没法整哈。这应该是那个电压不稳定的时候，它把这一烧，接着这个电阻也烧了，电压高了，你可以呢搁网上单独买个这，我把这个给你把这个电阻给你换了，这个电阻给你一换，你回来你再单独买个这东西就完了。因为这个东西以前坏过是吧？也是坏的这。找个这电阻看有没有增大的电阻。你回家再试一下看关不？好，谢谢了哈。不管的话，你再买一个这个壶，没得来修了，准备收摊。